她曾是好声音亚军，今嫁给爱奇艺总裁吉克隽逸却意外抢镜。中国好声音作为一档音乐类选秀节目，它在综艺圈中的声望和地位是很高的。从第一季到现在，中国好声音经历了很多，四大导师更是一换再换。虽然这档节目也曾经饱受质疑，但是不可否认，从好声音中走出了很多优秀的学员。比如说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李佳格，她曾是好声音亚军，如今却嫁给了爱奇艺总裁。或许大家对李佳格是有些陌生的，但是对于张碧晨应该是很熟悉了吧？如今的张碧晨早已经崛起，成为音乐圈中的新贵。不管是她在歌手舞台上的耀眼表现，还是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的主题曲《凉凉》，都让张碧晨成为了家喻户晓的歌手。而李佳格参加的那一届中国好声音，站在总决赛对决舞台上的便是她和张碧晨，可惜的是冠军被张碧晨拿走，而李佳格也只能区亚军。歌手2019已经播出了第4期的内容，对于昨天的排名，网友又给出了很多的评价。对于王牌歌手刘欢和齐豫的排名，很多人表示不理解。而在昨晚录制的第6期的节目中，齐豫最终被淘汰出局。再过几天就是国人们欢聚的春节，歌手2019也在本周开启了强度很大的2期连录。在第5期中，2组踢馆歌手悉数登场，钱正浩最终不敌深入人心男团，成刘宇宁后的又一位一轮游歌手。按照规则，深入人心男团在第6期的踢馆赛中，只要获得前4名的成绩就能成功踢馆，而排名末位的在线歌手将要被淘汰出局。第6期中，深入人心男团演唱了 Never Enough， 成功打动现场观众，踢馆成功。被淘汰出局的正是大家一直非常喜欢的齐豫姐姐。这一场齐豫演唱的不再告别，告别像是在与观众告别。齐豫是本季歌手为数不多的空灵派嗓音，前几期的排名都非常不理想，本场被淘汰出局更是引起很多观众的不满。深入人心男团的实力大家有目共睹，但是淘汰了齐豫让人非常不愿意。你们对于齐豫的离开有什么话想说吗？喜欢音乐娱乐话题的请关注小编，本文由治愈小音馆首发于今日头条，转载请联系，谢谢。歌手2019下期将迎来5位歌手，俄罗斯的玻璃姐波琳娜，她与小 K 都是俄罗斯的歌手，地位却是不同。小 K 是一匹黑马，而玻璃姐已经是俄罗斯国宝级的唱将了。很多网友留言告诉小编，玻璃姐演唱的《布谷鸟》现场非常震撼，拿下了第1。而大家投票的时候已将忘记齐豫姐唱的了，难道齐豫姐要淘汰了吗？波琳娜是音乐天才，从小就在专业的音乐学府学习，小有名气之后也是拒绝签约，回到学校继续学习。现在的波琳娜还是演员的模特，曾代表俄罗斯出战欧歌赛，拿下亚军。在电影《红色狙击手》中演唱的《布谷鸟》声名大噪，这次是波琳娜的首次亮相，绝对的实力加上耳目一新的感觉，如果拿第1也是毫无悬念的。那么刘欢、杨坤、吴青峰谁会是第2呢？刘欢绝对实力，但是似乎与观众之间有一定的代沟，没法让大多数人为他投票。一直走原创路线的刘欢，会不会夺得好名次呢？杨坤在第1期失利以后，连续2次第1，面对波琳娜，能否与之抗衡？而吴青峰、天籁之音却似乎风格单一，大家会不会审美疲劳呢？第2花落谁家，还是要看现场的表现了。上一期的踢馆歌手 N 女组合是一种全新的风格，尤其他们将藏语与说唱相结合，是与所有人都不同的风格。大家虽然听不懂歌词，但是那轻快的旋律引起所有人的共鸣。在 Fly
的演唱过程中，无论参赛歌手还是现场观众都随之嗨起来了，百花齐放，百家争鸣。歌手容纳不同国家、不同民族的歌手同台竞演。第2位官宣的全民票选踢馆歌手钱正浩，刚刚考上美国伯利克里音乐学院，是乐坛一颗冉冉升起的新星。而专家选出的踢馆歌手是深入人心男团，这4位实力不容小觑。深入人心男团的粉丝们激动地表示，一想到小哥哥们终于以后有好看衣服、有顶级音响设备、有热搜了，就流下了激动的泪水。毕竟唱歌那么好听，现场肯定棒呆了。钱正浩一